完成可以啊，没问题啊，你觉得这没问题啊？三分钟，好了，我可以叫几声？三分钟哎、欸，问准了，大家三分钟哎呦，三分钟哎呦，什么？哎、欸，这太麻烦了吧？什么东西？这是什么？哇！等下酱油，你这个。不行，这个太难了吧？这是杨洋哦，哎呦，完了哎，换、欸、你搞我了，换你搞我了，我可以，这很日常哎、欸，是啦，可是很难盖啊，哎呦喂啊，来不及了，来不及了，来不及了，没时间抱怨了，真的哎，太短了，没时间抱怨了，可以呀、啊，嗯。我家狗还在生气。嗯，你家狗说只有三分钟，快点！哎、欸、哎，冷战吗？这怎么盖？不是，这怎么盖？哎呦！哎、欸，我拿不到团团的头哎、欸。我怎么感觉不太妙啊？这个。我想。小一点好了，大家只剩100秒了，不是吧？哎呀，这怎么可能呢、啊？猜题是三分钟吗？猜题好像没有限，猜题没限的样子。哦，听到猜题没限，七秒了，太快了，安心了一点。哎呦！哎呀呀呀呀呀呀！这怎么盖？可以啦！直接随手拿材料，随便乱盖。一百分钟，太快了啦！太快了啦！哎、欸，我可以问一下吗？如果想让东西留在上面，我要丢什么药水啊？没有，丢就好了，直接丢出来就好了，丢出来就好了，丢出来就好了。对，它不会消失。你是要自留哦？我怕它不见呢。哦，它不会不见，它不会不见。不要吸回去就好了，丢出来就可以了。你只剩30秒了。太难了啦！耶、yeah! ！有啦，我这个盖出来完美。啊，随便啊，就这样的啦，是这样的啦，啊啊。丢安妮，丢安妮。太难了，这个时间太少了。好了，就这样子，相信大家都懂。哎呦，大家还要按下去哦！哎呦，你的大家是指我吗，酱油小姐？我相信你，哇，我不相信自己呀、啊！这是什么？这是什么东西啊？是吗？你在干嘛？哦。不是一堆数字是什么鬼啊？天啊，洋洋，他是一堆数字啊，看不懂啊！啊，我很尽量了。啊？对啊，这是什么东西？咦？这样吧。懂，这谁盖的？团团加油！好，然后他要按，我跟你讲，酱油那件事情是要做两件事情的。哈，对，是这样吗？是这样吗？你自己出的、欸，我你做完一件事情还要做另外一件事情、欸，哎，三分钟怎么盖？这个是什么？要嘴一下，嘴一下。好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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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可以了，可以了。哎呦，又要来了！哎呦，妈！啊？怎么又是这个？等一下，秋风，这不行吧？东西啊，这太难了吧？不是，秋风，这个要被黄标了啊！我要被黄标了，真的假的啦？真的假的、啊？你可以不要盖成黄标。很难哎、欸。交给你了。哇，考验啊！我还找不到我的方块。我的天，我的天，我的天哪、我的地呀、啊！
哇，好难哦。对啊，大家都在干嘛？好可怕。看你们平常都在浪费时间，有没有？居然啊，一定这样。哦，哎呦，怎么可爱、啊？好可爱！你怎么那么可爱？我弄出很可爱的东东哦，哈基宝宝，你照照镜子，哈基宝宝。我跟你讲，等一下看到我的也会觉得为之震惊。哎呦，竟然有只彩蛋！有音乐，啊，自己关的音乐啊。有音乐。嗯，你去哪了？哭了、啊！那个地板要怎么弄啊？我这个真的比较难呈现了、啊。有人在边吃晚餐哦，喝假喝假，一分钟，分钟太快了吧！一下、哦，来不及了。不要盖那个好了，我直接就这样了啦。太难了啦！剩四十秒了，这怎么盖啊？这怎么盖？这有来有来有 feel 有 feel， 哎呀，时间有限，时间有限，好难啊！算了算了算了，盖了，已经放弃了，放弃了，七七七七七，真是气耶！啊，好难呐、哦！啊，哎呦，哎呦，这是什么？这什么？大太久了啦！哦。啊！怎么有这些奇怪的东东？那这种有一些奇怪的食物，那个才是重点。哇塞，你这个好、啊！不能怪我。哎、欸，酱油，下次不能打字出来啊！等一下哦。哦，是哦。嗯。好吧，我这个超难。好，而且你是不是颜色也盖错了？哎呦呦，好了，我去哪里？大家赶快啊！什么啦？这也太烂了吧！为什么又是你呀、啊？哦、oh, ，好啦，什么叫又是？天啊！这太老了吧！哇，这是什么颜色啊？哇，这个真的，我想要三分钟内弄完啊！天哪，不三分钟，阿金，你这个我先弄好了。哎、欸，太快了吧！好快哦！这个就真的这样啊？这个颜色吗？啊，不管了。啊！天哪！什么三分钟？三秒钟吧，只要三秒钟就好了。好扯、哦，夸张，夸张，夸张！这要怎么盖？夸张！哎呦，我的下一个是谁啊？哇，我这一直在你后面啊、哦！那完了，完了，直接说完蛋。我加。加大一点，嗯，这样有玩才知道、哦。噔噔噔，我不知道，我不知道。那玩的，噔噔噔，噔噔噔。哎，不是这个，你要放那个。嘿，
好了，可以按了。啊，要死我这个，不知道怎么盖，完蛋了。哎，他的音乐有版权吗？就是游戏里那个，你可以关掉。他哪天突然给你要版权，你就知道了。好，就跟黄金传说做菜音乐一样。哦，那个版权啊，之后有啦、啊，以前没有，之后有。是哦，嗯。真、假的？以前我这个有红色、绿色跟青色啊。嗯。你看黄比较好。这样啦，可以啦。感觉时间有点慢。我到底在干什么？对，我到底在干什么？我到底在干什么？时间到，时间到了，啊，我来不及了，我真的来不及了，我真的来不及了，我真的来不及了，各种方式，都惨叫，我要听哈基叫，来不及，没关系，惨叫声哦，哎呦，不是哈基这个太经典了，这个你懂哦，你懂啊，你懂啊，什么？什么呀？哎，我前面是秋风。啊，想一下，好，我只想要到这个，这是干嘛？哎、欸，我没有拿到那个耶，命名牌吗？自己拿，对啊，好。哎、欸，这个好，我觉得我猜得很棒。嗯，可是我在这边都要死分钟以上。这应该不止三分钟了吧？我刚盖的应该很不错了吧？哎、欸，对啊，这跟三分钟有关啊。可以。这个好棒。来、哎、呦，这个跟差一次，我第一个，他们这么广有什么？差一次广告，对啊，怎么会？太快了，太快了，太快了，谁？回去，安到，安到，冷静，自首，回来，三分钟插入一次广告，差一次分钟吗？哇，三分钟插一次广告 ，OK，OK 啊，我看到一个一分钟一次广告的，哎，气死，太可怕了，对啊，整部影片都在广告。哇塞！我想说右下角有没有是略过，那边是略过，略过一次。哎、欸，对，来看一下，其实五秒就可以喽。不知道自己飞过来了。好，飞过来，好远哦。所以这个是什么？这是什么？秋风盖的。我盖的，关掉广告。啊，原来是这样，有点不明显、啊。哇，屏蔽一个不想看的广告，歪了，怎么？哇，这个完全不知道怎么盖，从哪一直三分钟，三分钟可以，都来不及哟。我不知道什么时间盖。你为什么不要看史蒂夫的频道？你知道我会把你给拿谁投都不行，所以我拿个史蒂夫好了。三分钟删掉，删掉完，用三分钟杀了一个 YouTuber。爸爸好凶啊、哦！好凶哦！好凶！下一个，你看酱油这个啊，三分钟广场舞，然后突然不跳了，我怎么改？这什么？什么啊？什么东西？我突然不想跳。对啊，你为什么这样出题？突然不想跳，你为什么这样出题？你哪跳三分钟了不跳了，知道吗？突然不想跳舞，听一首歌，跳之舞，跳之舞，哒哒哒，怎么会出现在你这边？好可爱，跟你
讲巧克力全部都放哈记。哇，哪里？我在哈记后面啊，所以我看的是哈记出题啊。哇，所以我看哈记合情合理啊。你这表情 ，OK， 那个他自己就有的表情，是假的，打出来有哎、欸，假的，自己 Q 的，旁边都有表情符号，好可爱哦，好可爱，彩蛋。为什么？阿姐会跳舞哦，哇，很会，很开心。哇，你露胸哎、欸！真的有哎！我不会跳舞，期待阿姐。而且这是国标舞的衣服哎、欸。做料理，三分钟小厨房，偷偷来。哎、欸，加油！这团团的题目该我批。裸体厨房吗？我想要拿团团的头，结果我按了四五次都没有。你可以用史蒂夫啊，他明明全部每个人都给。裸体厨房太好笑了。吃的啦，哎呀，蛮像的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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什么东西？哎，大家看。有腐肉哎、欸，有蜘蛛眼哎、欸，吃大餐。阿弟，盖他的头发。阿弟，你的大餐是这些东东。害我想歪了，快死比赛吃到吐，直到吐出来，才会有那种腐肉、啊、很恶心的东西有没有？痛苦原是这个哦。对啊。哈哈哈！变全部人了，变全部人了，快死比赛，每个人都有哎、欸，吃牛排吐面包，哇，这个消化不错哦，我好猛啊，我好强啊、哦欸，怎么少了一个人？哎、欸，我没有放我，哎、欸，对你没放你，哎呦。他当评审，他当评审，可以可以，吃肉肉，温馨温馨，吃肉肉。早上从床上起床发呆一下就躺。哎、欸，这日常好不好？日常是啦，是日常太难看了。就是一个村民回笼觉嘛。那个村民在干嘛啦？有太阳晒屁股被人叫了，哎、欸，有回去赖床，有赖床三分钟，你又要晒屁股啦，然后晒屁股哦，可以哦，好可爱哦，太阳晒屁股，太阳晒屁股哦，对啦，晒屁股，来不及盖太阳啊，这是太阳晒屁股啊，晒屁股，太棒啊，在晒。太阳晒屁股，太可爱了！太阳太好笑了，三分钟可以睡午觉，辛苦你了。还问好不好？我好惨哦，很疑惑是不是。26秒，屁啦！26秒，什么鬼啦？你这是开场直接先按了吧？我一个床一个头就按了，太阳后面加的，告诉你是睡午觉、啊，白天慢。哎，回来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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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嘛！哇，好强哦！啊，这很难。什么啦？是我输的，10秒我也知道，怎么可以画18只？哇塞！好强哦！然后变成抓一只巨大化宝可梦，这个怎么都盖数字而已，怎么没有盖宝可梦？你的数字就一堆，看看抓，我是那个宝可梦怎么盖？巨大化宝可梦崩溃有没有崩溃？我以为这是怪物电力公司，你知道吗？这后面怎么还蛮像的 ？I 九 B I G B 个 B I G 大个 B I G， 所以我才刚讲说不能盖字啊。很多很多很多字都召唤不出大型史莱姆，就算了。B I 九 B I 九 B I G， 我只听过 C P 九而已。打一场极巨化。几句话，我发现我宝贝酒盖错了，对你盖错了，盖也大错，
喵喵，这才是几句话啊，真的。啊？嗯，有了。哇哇！这个要去玩那个最近的一个 Switch 那个才知道，几句话的卡比兽上面有一棵树。你这是蝙蝠超人？没有，我只讲成以前蝙蝠侠。哈哈哈哈哈！还没有玩最新一代。哈哈哈哈哈！跟三分钟有什么关系？我不是。叫醒他，叫了三分钟他也不醒，卡住了，很困扰。气。气，跟三分钟没关系。三分钟可以打，怎么都打枪枪、哎、啊！现在的很多的都是三分钟一场而已啊，三分钟一场，这一定外行，大家都流行三分钟一场。完美、啊！你三分钟都会拿来打枪枪游戏？我通常会打比较久啦，好几场的意思，对。哇！打一场手机射击游戏，合理。然后这叫做打枪枪，没有人要跟你打枪枪啊！打枪枪，哎，好罗斯吗？不是，为什么你有两个 home 键啊？没有，因为要对称啊，不然不能。好，对称啊，罗斯方块的游戏哦。你这没有没有。其实你要反过来看啊，反过来看，反的啊、哦！你哪来的手机？枪弹长这样？没有啊，你没玩过那种2D 的吗？2D 的怀旧的那种，对啊，怀旧的啊，那是飞机吧？对吧、啊？那种的、啊，那种不都是方格吗？玩 Game Boy 变 Game Boy 了，对啊，变 Game Boy， 真的会画。哇，变 Game Boy， 这个就真的是了。还是 Game Boy， 好怀念啊！那再要那个装八年级生 Game Boy 是什么啊？我的年代还没有啊！我也是刚刚是 Google 的啦。哎呦，原来，我是最近看到那个宝可梦广告打太凶才知道这个东西的。我是看到隔壁弟弟怀旧玩的时候知道的。哦，大家都有年轻嘛啊！可以啊 ，Game Boy， 这也是查的吗？对，我是查的，对。OK， 以图搜图，很会查。上厕所，上厕所，我要超过十分钟、欸。哪里是闪？你看这个，你看那个，他掉了血、欸，他刚才往下，然后有血。哎呀，对耶，为什么？哎呀，你看他头，有血喷出来。他连接的地方有西瓜汁啊，西瓜汁，我玩那一根呐、啊。西瓜汁是红色的，有没有？哦、有血尿，要吐血啊！太难了，血尿。哈哈哈！哈，你拿个头套，快盖了！你的头怎么套了？不是，我想很久，你知道我还没盖完。透光一切都是假的，变大的了，血尿。我原本想盖一个人，可是时间来不及，我把人打掉。血尿，一定会才变变哦。我那个杨勇，你这样会盖男生的小便斗，蛮厉害的。哎呦，哦，怎么对男生的小便斗这么了解呢？哎呦，这不是女生的吗？没有，都一样啊。上网大便，有带血便有没有？啊，这好像可怕，玩到等下盖着是不是不舒服？没有，不舒服。哦，46秒。壮汉，你变了哦！你是不是先按的、啊？只有马桶而已、啊。这是什么？你有人血便嘞？哎，他说去上完大号、啊，上完大号，好。那、啊、你的大号呢？大号呢？大号呢？不见了。大号的冲掉是不是？冲马桶，冲掉了。还是埋在里面。扫一下，扫一下，扫一下。哎呦，看到大号，看到大号了。哎、欸，他出来了。好快啊！他先亮亮了。哎，上厕所？回来了。就这样，三个字。我现在完美回来。对啊，好猛啊！一字不漏，完美呈现。对，一模一样哎。
好强哦！对啊，太厉害了！啊、太猛了！太累了，那、這个。还有，哎、欸，还有五分钟、欸、早下班了，太感动了。还有五分钟，大家可以盖一个。你盖一猜吗？你盖一分钟。累死！十秒钟换一个宝可梦给我。十秒也太难了吧？你难太难了，已经要超过。怎么画的？真的太难了。百变怪一只而已啊，就没了。是啦，百变怪可以啦，其他的其他很难哎、欸。最近不是有什么十秒钟挑战画宝可梦吗？有吗？有吗？我要去玩。这么强？看看，感觉超难。肯定可以哦。我觉得皮卡丘也可以啊，就画着轮廓，大家一定都猜皮卡丘。我觉得我放两个眼睛都差不多了。嗯，我可以十秒画一个宝贝球啊。哎、欸，没有，十秒百变怪啦，都可以啦，圈起来就好了。玩皮蛋啊，雷电球都可以啊。其他太难了，好像太难。嗯，对啊，其他都不行啊。那现在是四分钟能干嘛？剩四分钟。我的卡比兽！哇，我是什么？吃掉你的宝可梦！吃光光！我要吃广告了！你好可爱的孩子，请吃广告，吃广告。